不是，我以前就在教室上面这样往下看，看到人家在打。哦，那你不能打。好可怜哦。对，我手不能弄。为什么？他不能受伤。受伤啊，就不能打球了。对啊。那我们玩其他的吗？我想玩那个呢，红绿灯。红绿灯什么东西？玩红绿灯，我们只能在这个绿色。好。我要复习一下红绿灯怎么玩，我有忘了。这红呢，你要必须被你的队友救。碰到这个。哦。就解开。对。就是鬼要抓你的时候，你就只有一个鬼吗？对，只有一个鬼。然后如果全部人都红，他就赢了。对。哦。这个球好弹。应该想办法解救。当鬼。对。OK， 那我们球先。谁是鬼？对。老大。老大是鬼。好了吗？好了。那我可以冲绿吗？不行，我没有冲绿，等人家救，你要等。好烂，周雨天，太快了，救我！太难了，很难呢。我救你，我们人数太多了。好，完了，要救他们。哇塞！不要救我！不要救我！就浪费啊！你干嘛？这蛮好玩的，很好玩哎。我们来玩老鹰抓小鸡。好啊。当谁要当？老鹰抓小鸡。但其实我有点忘记规则。当老鹰啊！你要当老鹰。我觉得老鹰，春哥当母鸡吗？母鸡，你当母鸡。雨天啊。母鸡。雨天比较大块。现在这怎么玩？很安全吗？我们来保护。对，比较危险。那我能动吗？没有，我给我抓。我们就跟着你，我们跟着你甩。我有点可怕。这个以前玩会玩到太激烈会被甩出去，可怕。啊，我被抓到怎么办？抓到你就去他后面，好下后面哦。手不能放开，手不能被甩开，不能放开。衣服会被毁。我玩这个，你不行，这是我的小孩。当我全输，你干嘛？太可怕了！你们每次往中间走，还有哦，我们都是自己被吓的，自己背走，还有一只。好，我们再一次，小杰在里面，他当母鸡。等一下，你太开心了。没事，老护法，老大保护他。I've been rooting hard, seeking all the memories that life had held within. Lately I've been running wild, sipping every sigh. 童年的回忆，我一直很想做些什么，但是好像已经过了，就一直埋藏在我心里面。到今天，其实我们去做了这件事情，我好像把我心中最底层最深的那个疙瘩丢了出来，原来童年回忆对我影响这么大。你不觉得长大玩更累吗？对，身体反应没那么快，很爽，手都还没那么累。哎，我内裤都湿了。
好玩啊！等一下，你不投降，我也要投降。对，所以我老鹰超累，对，这太累了。我们先玩什么？躲避球，躲避球，倒数球，然后抓小鸡。所有全部都是小时候玩的游戏。最疯狂的老大，这些小时候都没玩过。我几乎小时候几乎都没玩过，因为会受伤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会被限制很严格。然后其实蛮感动的，对。老大刚差点哭了，对，就是太累了吧，笑着流泪。没有，是真的很感动，就是我那内心的那一块真的有被触动。他要哭了，他要哭了。好，你可以哭，想哭就哭。你最喜欢玩哪一个？因为我们说真的，我们从国小就没有毕业典礼，然后我们放学就是一直在训练，然后我们都会在教室上面看楼下人，这就是小朋友在那边玩，然后自己就其实很想去参与他们，但是刚刚我们那个导师就是我们的桌球教练，我们那个班导是那个桌球教练，他就希望我们加入桌球队的时候。你成绩不能退步，所以我的国小童年就是打球，然后拼命读书，打球拼命读书，就完全没有这些玩。哇！所以今天玩起来之后，真的有一种很开心、很开心、很感动。我觉得我应该，我一定要让我孩子经历到这一些。啊！就是今天我觉得真的很有意义，然后是我很期待的一个，但是我不晓得这么好玩那么开心，所以我一定要让我孩子有这些回忆，一定要有，然后也谢谢你们，我们汗水都吃开心了，因为你的泪水。这四个你最喜欢哪一个？其他都蛮好玩的，真的不知道为什么我们长大玩这些还这么好玩。我还记得就是，我长大之后，然后就有类似，就我童年的，或是比我大比我小，就是同学问我玩过什么东西的，那我就说我都没玩过，然后我爸爸妈妈就是在旁边会说，哎，我没有童年，他没有童年，他童年都在打，就是打桌球这样，然后我一直觉得，虽然大家看到我们代表出去比赛，就是很。怎么说？对，然后我们一直在很努力、很正向，但是其实我们有时候内心缺乏的东西是大家看不到。然后这个部分童年的回忆，就是我很想去参与，但是我以前都没有参与过。然后今天跟你们，哇！然后就会很就觉得内心很激动。对，因为我终于把之前爸爸妈妈说的那些话，然后我觉得很难过的情绪，整个人都发泄出来。我今天终于做到了，这样又做到跟你们一起来，就是完成我童年最想做的事情，跟大家一样，就是这么简单，就是一样。但是在我心中却是很在意的部分。Yes。好啦，以后要玩老鹰抓小鸡就 Q 我。可以 Q 我们哦。可以，真的蛮累的。对啊，很累。就我们大概是很累。一年玩一次好不好？好了，好累。哇。哇。好，一人给你画一个包。你以后真的，你以后真的有需要玩一些小时候的游戏，我跟你讲，我们永远都会陪你玩。